是我 Siri。话说我偶然间去买润喉糖，突然就被价格惊到了，20块钱一盒，看起来不是很离谱，但是一看含量才60克，60克什么概念？60克的糖售价20块，一斤润喉糖那就是167块，45入就是200块一斤，这有天理吗？根本没有。而且我一看配料表，哇，发现完全可以自己做，难度系数为0。So easy。整体，首先我选择的材料特别丰富，虽然其名川贝枇杷润喉糖，但是其实内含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胖大海、罗汉果以及1点橙皮。好家伙，每一个都能单独拿出来做主打润喉成分，自己做的就是舍得下料，清洗一遍，轻轻的揉搓几下，去灰就好。我不知道工厂里是怎么提取这些材料的有效成分的，但是我知道一种老祖宗流传下来的古法，叫熬制法，加水大火煮开后，改为中小火熬煮大约30分钟，跟熬中药差不多吧。一打开满满的都是哇，凉茶味。看，现在汤汁已经很浓稠了，尝一口，首先没有毒，其次不苦，最后味道很浓郁，感觉精华都在这里了。把汤汁过滤出来，废渣扔掉，只要精华。既然是糖，那就必须是用糖做的，市售润喉糖配料表里第1位也是糖。我熬出了589克汤汁，按照比例需要用到白砂糖180克。只用白砂糖做糖会有一个后果，就是做出来的糖太甜了，润喉效果有没有不知道，但是会甜到齁嗓子是一定的，所以还需要用到水银160克。水银是一种糖，但它的甜度仅仅是傻白糖的1/3，一下子就把糖果的整体甜度降低了32.4%。至于为什么是32.4%，这是经过精密计算的结果。总而言之，就是水银不能省略，也最好不要用蜂蜜代替，毕竟蜂蜜的甜度是傻白糖的1.5倍左右。所有材料就是糖、水银和精华汤汁，开始上锅煮，最好准备一个温度计。没有温度计行不行？那当然不行。顺便说一下，我会用糖果模具来做，方便快速、整洁、高效。但是不想买模具也可以，超市买1包2.5块的淀粉，整包或者大半包倒入锅中炒10分钟左右，不要太吝啬，直到一点点。炒熟后倒入一个略有高度的盘子里，用手指戳出一个个洞，这就是自制简易糖果模具。制糖需要煮到135度以上。低于135度做出来的糖就会发黏，像过期的糖果一样，表面不干净，有沾黏糊糊的一层糖液。所以温度计非常重要。肉眼没有办法判断温度爬升到100度左右时，要开到小火；温度爬升到110度时，要开始不断的搅拌，避免糖受热不均匀发苦。忘了说了，从100度爬升到110度需要一段可能有点长的时间，但是110度以后温度爬升就很快了，一直搅啊搅，直到135度就可以关火了。现在都是糖泡泡，温度很烫，不要用手摸，画圈搅拌，散温冷静15秒左右，变成糖液后，加入薄荷脑，透心凉的口感全靠它。记得是薄荷脑才有用，普通薄荷叶是没用的。薄荷脑拌匀后快速装入模具。首先，这不是我第一次用这个糖果模具，但是这是我第一次在这个冬天用糖果模具，因为温度低，糖液一遇到空气就很快凝固了，这个冬天不太美丽。但是没关系，智慧 UP 主觉得这只是一个小问题。模具的正确打开方式是这样的。这就是我说的方便、快速、高效。给模具点赞哦，不是给智慧 UP 主点赞。用淀粉模具就没有办法了，只能眼疾手快，但还是没有办法避免拉丝。不花钱就是这样，简易工具嘛，没办法，能用就行了，还要什么自行车？大概半小时后糖就凝固成型了。冬天温度低成型就是快，冬天还是有冬天的魅力。硅胶模具很容易脱模的，淀粉里的更容易脱模。朋友们，这不是一颗简单的糖果，哇，这是单颗价值2元的糖果，时间也就仅此一份了。原材料耗费大约3元，产出价值约70。别激动，还有最后一步，糖果不能一直这样裸露在空气中，变粘了就不值钱了，好歹用锡纸给它包装一下。当然有烘焙业余爱好者最喜欢的包装袋更好，但是要配合封口机一起使用哦，不然没用。最后让我来尝一尝味道，谦虚一点说，相似度95%，效果很润。
甜度比市售低一点，但是我必须要说，润喉糖只能缓解，不能依赖。润喉糖不是药品范畴，属于保健食品，有病还是要去看医生。以及真的是最后的最后了，可能有人会关心熬糖的锅怎么处理，是不是废了？我既然教了就售后到底，哇，那不要太简单了，加水煮一下，找一把干净的铲子或者刮刀，很快就能把糖刮干净了，一点都不费劲。而且我建议多煮一会儿，让水烧开。毕竟还能喝，知道的人才知道它是涮锅水，不知道的这味道，你说它是川贝枇杷润喉茶有问题吗？而且你看现在锅已经很干净了，就算我知道它是涮锅水，我也敢喝，不要浪费，而且味道非常香。嘻嘻嘻，感谢收看，欢迎关注我的微博，走进我的生活，关注我的 B 站，新鲜好看，下期再见。